弟兄姐妹早安，好，感谢神，我们可以在这里一起来追求神，等候神，我觉得很棒。前两天有一个妈妈，她就是祷告会来到我们中间，然后她就分享，好，她带她最主要是带她女儿来，因为她女儿就是觉得被人家下降头嘛，因为就拜得很厉害，到处算命啊这些，又反正跟很多活佛奇门遁甲，反正很多这些好，那就有一些仇敌的攻击。那在服事的过程，后来这个妈妈就分享说，哦，几年前她有来到我们中间哈，当妈妈年纪比较大，这样那个时候她身体不好，那她为什么把她女儿带来呢？因为她觉得在这里，哇，她觉得赶鬼很厉害，神的神机很多，很厉害啊，所以一定要把他女儿带来这样子。那他自己就提到那个时候，他的脚整个都肿起来哈，他就是来参加等候聚会，然后后来他说就很奇迹似的就得到医治哦，所以他就觉得一定要把他女儿带来，不要他女儿去东拜西拜这样子哈。那时候我听了我很感动哦，我觉得很感动的是。我就觉得说，等候聚会基本上我们没有在这里，好像我们做特别的医治释放，其实我们就是帮助弟兄姐妹聚焦在耶稣身上。那我们坚持，我们相信神的话说，得着主的就得着一切，也得着医全体的良药。所以弟兄姐妹，不论你是在我们中间，或者是在网络上的家人朋友们，如果你身体真的有什么软弱，你要相信，当我们一直的追求神，一直的紧紧的抓住神，神迹一定会发生的。所以不要害怕，即或现在觉得还有一些症状，有时候神会允许我们带病跟随他一段时间，可是你的心永远都不要灰心，你永远要记得，我可以看医生，医生可以给我有一些专业的帮助，可是我最大，在我里面有个最大的盼望，就是我相信神可以来释放我，可以来医治我。那今天早上我就想和大家来分享，有的时候我们虽然跟随神，有的人呢，他们还是觉得，当然如果没有跟随主的更是这样了，只是我说有的时候，因为这是一个基督徒的一个聚会嘛，所以我就来分享说，为什么有的基督徒觉得信主以后，他有时候还是觉得生活当中觉得心里还是空空的，有的人他们觉得里面就是空空的，有时候也都睡了，吃的也都吃了，那也锻炼身体，可是总是觉得里面空空的，就少了一点什么。那我觉得当然这有可能是你真的没有花时间，就是更多的来到主的面前，我觉得这个是你没有让主在我们里面做主，我觉得这件事情是很要紧，因为当主他没有全然的在我们里面，即使你信耶稣，你还是会觉得在教会当中还好，因为很多有时候我们有敬拜啊，有时候听信息还觉得还扎实着，可是一离开现场，你就会觉得，有的人就会觉得有点空空的，不踏实。可是主应许他要给我们满足的喜乐，他要永远与我们同在，那可是我们为什么还会觉得这样子空空的？究竟在我们里面，我们内在的生命里，他发生了什么事情？所以当有这样的情况，对这边你就要检视你的心。比方你要想，要看一下你的内心在想什么。诗人这样说，他说：“我的心啊，你为何忧闷？为何在我里面烦躁？”这个就是诗人。好，大卫他在里面，他问他自己，他问他自己，他在跟自己对话。他说：“我的心啊，你为什么忧闷呢？你今天早上起来，你为什么不开心呢？”他检视自己的情绪，为什么我这么烦躁，或者我这么觉得好像坐立不安，好像或者有的人就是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很焦虑，有的人就是觉得很烦，好，或者有的人就是一直发呆，他就是放空自己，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。你要问你自己，我的心啊，你为什么很烦呢？你为什么这么焦虑呢？你为什么这么烦躁呢？好，那因为当你焦虑烦躁的时候，你所带出来就是你脾气很不好，这件事情同样都一件事，它不是一个太大的事，你就会把它无限的放大，其实根本就不是这件事，是因为你里面的心出问题了，所以你看这件事情就把它看得很大，然后你所说出来的都不是好话，很容易就带来吵架争执各方面，然后一个事情当你再回头看，你想想，这什么事啊？
我需要为这些事情，我在那里烦躁，搞得鸡犬不宁，搞得好像真的是，好像就是跟人的关系都搞得不好吗？有的时候，为什么你的情绪会这样？很可能，当你问你自己，你就会得到答案。你知道，有时候主会光照我们，可有时候你自己会知道啊，我太累了，可能你需要去睡觉。好，你知道，有的人太累的时候，脾气就不太好，或者太饿了。像我有时候我发现，如果我真的太饿，我一定要吃一点东西啊，不然那血糖太低啊，你知道那个有时候讲话就可能不太好。有人会这样子，或者有时候这段时间你压力太大了，很多的事情接踵而来，接踵而来，所以有时候你里面很烦哦，你压力很大，有可能，或者有的时候你情绪不好，你忧闷，就是因为你身体不舒服。这个时候我们身体不舒服，我常说身体不舒服，你的灵就上不来。哦，所以有时候我们里面就会很烦躁哦，啊，也有可能因为这些日子你都睡不好嘛，所以呢睡不好，第二天你情绪也不会好啊，因为前一天你没有很好的睡眠，第二天你还是要照常工作。好，那当然也有可能，当你仰望神的时候，神让你看见你在跟人的关系上不好，好，也很紧张，有一些什么样的问题，所以这些都可能造成你里面的忧闷。可是如果一个人他都不检视他的内心，他就任凭他，我烦就烦啊，我想大声就大声啊，哦，就不高兴啊，那要怎样？你知道有的人，我发现有的人情绪来就是这样，他不管啊，他情绪来就什么都摆烂，也不做家事，也不煮饭，也不管小孩，也不服侍，什么都不做了，好，这样子也不上班，好，因为我情绪不好。好，那这个不是一个成熟的人我们所应该呈现出来，而且事实上这样对你的生命你没有办法有祝福，对你个人对你别人也不是一个祝福。所以当诗人他这样子，当大卫这样祷告，他这样检视自己，哎，他后来就得到一个结论，他说应当要仰望神，他说应当要仰望神，我要称赞他，他是我脸上的光荣，是我的神。说的是诗人他明白，当我很烦躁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不是去看电影啊，去打球啦，好，去吃到饱啦，好，来可以帮助我们，可能这些对你有一点帮助，可是帮助不大，因为你还是要解决你根本的问题。所以我觉得当你发现你的情绪就是你失去了平安嘛，你很多像我刚刚说有这些问题，那你要做的就是来仰望神，主我要来仰望你，你是我脸上的光荣啊，神的光反射在我们的身上，它就会照出你身上的黑暗，你的软弱是什么，你知道哪里脏你才能够去擦啊，如果你都不知道哪里脏，哦，你就一屁股坐下去啊，你搞得全身都脏啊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当神的光照着我们，我们才会知道我们里面的幽暗，我们里面的问题是什么，你才不会把那些不是问题的问题当作问题。有些东西我在说它根本就不是问题，我服侍很多位，听帮助很多很多人，弟兄姐妹，真的有时候我听一些问题，我根本觉得根本不是真正的问题，只可惜有的人觉得这就是我的问题，这就是我的问题，然后呢他一直在里面钻牛角尖，他就出不来。那你能做什么呢？真的如果人他不明白，他需要这个时候要花时间，他真的要来到神的面前，领受神的医治，领受神的话语，领受神的光照，那就没有办法。只可惜人们已经在很焦虑的这种情况，心里空荡荡的，对不起，你就是因为空荡荡的你才会烦躁。所以呢，当你里面这样空空的，你又很烦，可是你外面还是很忙碌，你继续忙碌忙碌，你塞满了工作，你有服侍，还你有休闲，你跟人的对话，你知道我们每天那个 line 那个 email 一大堆，好，还有一些特别很多垃圾消息，我们一大堆就不晓得怎么样，他就突然都加到我们身上，好，这样。所以说你光封锁你就封锁很多的，可是有的人他只要一空闲下来就立刻滑手机，我在说这个时候他的心已经是空荡荡，已经很烦了，可是他还是要滑手机，那就造成一个原因，一个状况，就是他更烦。虽然他看的是娱乐新闻呢，娱乐新闻就是让你娱乐的，让你可以很快乐，可是你没有很快乐啊，因为现在娱乐新闻很乱啊，谁又跟谁有这个发生不好的事，谁又跳楼了，谁又怎么样，谁又怎么样，谁又被告了啊，哇，那以前我们这一大堆都是不好的，
它让你娱乐不起来，让你觉得哎呦，娱乐界也蛮恐怖的。哦，那它带给我们欢乐，结果他们自己乱七八糟的。不是每一个人，我是说有的时候会有这些 问题，所以有的人越看心情越不好，特别有的人他们本身已经有忧郁症了，再看到这些负面消息就更活不下去了，就造成你灵魂的负担，你的心没有一刻是安静的。对不起，真的，当你检视到你里面很乱的时候，其实我觉得你要做的不是继续的滑手机追剧，好，或者说好像有时候你真的需要安静一下，不要让你的周围有这么多的声音，就是仰望神。诗人说应当仰望神，就是你要这样做，你应该要这样子做，然后你诚实的面对自己，你才会发现你的问题是什么，那个根本的问题才可以得到解决。我想到格里汉牧师是一个很棒的牧师，有人说他是二十世纪最被神重用的牧师，他的事工非常成功啊，真的什么都真的，他的事业各方面服侍如日中天啊。可是有一段时间这么喜乐的服侍应该让大家都很快乐啊，因为事工大大的往前，可他越来越烦，他就怎么很烦很烦，他就意识到说不对，这是一个危机，我怎么可能服侍主服侍到我最后我觉得我很烦呢，所以他觉得这样不对，所以他就检视自己，就仰望神，主到底发生什么事，我为什么会这么烦，什么事让我这么烦，我怎么会精疲力竭，我不是应该越服侍主越有力量吗，而且看见这么多人得救，神你大大的祝福我们的事工，我为什么会这么烦呢？后来当他安静下来的时候，神就让他想到一件事，那个是他年轻的时候，那他也有青春的岁月，他就喜欢一个女同学，所以他就要追那个女同学，可是那个女同学就拒绝他。好，那个时候格里汉还没有那么有名，因为那时候还在读书嘛，哦，他没有那么有名这样，那当然可能也没那么红嘛，哦，反正总之就是普通的一个大学生，这女同学就拒绝他，而且还亲切地告诉他理由，这样子跟他说，他说你啊，你这个人很好，你的人品也很好，你的态度也很好，可是我觉得你里面没有能力，我觉得你不够 man， 好，不够男性啊，这样子哈。那所以呢，意思说跟你谈谈恋爱还可以，可是跟你结婚我觉得不太恰当哈。所以这个话，你知道这种话就让一个男人的自尊很受伤，没有一个男人被人家讲说啊，你不够 man 啊，这样你不够英雄啊，你不够像个男人哦，啊，就有人听到这种哇就很受伤。可是有时候男人受伤他不会表现出来，有时候他会有时候会有一种另外一个反应，就是那我就表现得更厉害给你看，我其实我是很 man 的，我是很厉害的哈。所以他就非常努力努力，后来他投入在这样的一个事工当中，他也非常努力，他试图，他也许他觉得这个事情他没有去想，可是弟兄姐妹，每个话语在我们里面都有可能带来很长久性的影响，所以那天神就光照他，让他知道这个话在你的里面，其实你各方面都很好，好，你里面没有能力，这个话在他的里面，好，他以为他已经忘了一干二净，可是我在说一个没有被对付过的伤口就是会在里面，别人的一句话其实可能他真的是无心的，他只是想拒绝你，也许你知道有的人想拒绝别人，想亲切的拒绝别人，可是不说话还好，一说话真的是把人伤的，真的是遍体鳞伤的。好，可是呢，神就让他看见，在他里面有这种计较，有种复仇的一面，好像要证明我自己。可是神让他知道这是一个愚蠢的事，你不应该用服事来证明我可以的，我可以的，这样子哈。所以他就认罪悔改。然后再次在主的里面他得到恢复。对，就你知道这是我说的，有时候我们可能真的不知道，哎，我记得那时候，哦，我还是单身传道的时候，那有一次那我们就是有人，我们就是聚会后就为有人需要，我们就为他们祷告，好，就为一个姐妹祷告，那为她祷告的时候，哦，这个姐妹其实她需要祷告，但她只是为她的工作祷告，她没有想到什么，哦，那祷告的时候后来，哦，没有想到就是我其实我没有用悟性，我没有用悟性为他祷告，我就用方言为他祷告。可是，在方言的过程当中，他就领受到神，让他看见他的情感受伤的部分。
神让他知道他需要的不是工作，他需要的是情感被医治。好，这就是我说的，你如果没有真的安静在主的里面，我们里面有的时候我们任凭他，或者我们有一些隐藏的伤害，这个其实都可能造成你的烦躁的问题，你没有去处理嘛。好，所以有时候我们就要检视我们的内心，然后你的里面才不会空荡荡的，或者好像觉得有时候常常很烦躁啊，不安各方面。第二，你也要留意你怎么样让你的心不要有这样的一个感受，就是我觉得你要自己要能够有感受情绪的能力。我要说的就是，你知道神把喜怒哀乐给我们，我们基督徒哦，我们不是活到最后好像我们活在修道院，有人觉得修道院的人好像都是脸部没有感情的。以前我听说人家说那个牧师都有酒，做牧师做酒会有牧师脸，有没有那扑克牌脸哦。可是我发现现代的牧师没有，现代的牧师哇，那个脸的表情很多的，好像很多的非典型牧师这样。但是问题是早期啦，因为讲了牧师大家就很疲累了，做久了那个脸因为压力很大，承担弟兄姐妹的压力各方面，所以他们就会有个扑克牌脸。那所以好像没有任何的喜怒哀乐，都是同样的表情。那所以有的时候，可是我觉得那不是正确的，好，那可能需要自己要得到一点释放。可是我讲的是神把快乐、悲伤、兴奋，好，这些甚至恐惧这样的情绪是给我们的。我们的灵魂不健康的时候，你就会对很多东西就麻木不仁，就你就是没有情绪。你发现有人没有不会笑，我们中间以前有个弟兄他现在后来神真的帮助他，真的是得到很多的医治祝福，开始会笑。20多年前我认识他的时候，在我们中间他不会笑的，我觉得在那种家庭太太太辛苦了，跟一个不会笑的丈夫那个脸真的那不会笑又很像黑道你知道，所以我就觉得很恐怖。那孩子也怕他这样，可是呢但后来在主的里面就一直的被医治恢复，就越来越好。那所以我要讲的是，当你的灵魂不健康的时候，你是没有什么情绪表现的，你快乐也是这样，你不快乐也是那样子。就是你知道，一个人当他感受不到他的情绪，该悲伤的时候他也不悲伤，该欢笑的时候他也不欢笑，他这样对他来讲，你知道有的时候这种情况你可以想想，就是好像有一个人他也许受一个伤害，好像伤到一个极处，好像他让自己麻木不仁，他对什么他都无感了，那你没有办法感受那种情绪，弟兄姐妹，对我们是不好的。我要说的是，其实神，当有的时候，有的人要试图自己，我不要有这种感受，因为呢，反正呢，有的时候我们就觉得快乐极生悲啊，好，就是说你太快乐，有时候你可能就会，有时候之后万一不是这样，你会更悲伤。所以有的人宁可保持自己好像都没有情绪、没有感觉的。可是我觉得我们的信仰不是这样，耶稣也不是这样活出来，因为这样久了，一个人他没有任何的情绪，你是会有问题的。神把情绪给我们，我们的神是非常非常的健康，所以有时候你自己要能够抒发，能够讲出你的感受。你知道有的人他没有办法讲出他的感受，有时候你问他你好不好，很好，可是你看他就是不好，可他没有办法讲出他哪里不好，或者他现在为什么而忧伤，他讲不出来，他就觉得那就这样子。好，可是神要把这个能够感受情绪的能力给我，每一天你知道你都在经历这个，你的心不应该空荡荡的。每天我们活在这个世界，有很多的快乐悲伤的事发生啊，真的，你只要留意你的生活，每一天都有很多奇妙的事发生啊。前天呢，晚上我们就在教会嘛，好，那晚上那个天花板乒乒乓乓乒乒乓乓，我就想大概又是猫啊，可是我又觉得又可能不是猫打架，因为那个重量太重了，我就想我想可能是果子狸，因为我们知道你在教会附近我们好多的树嘛，这些花园这些，我想可能是那么乒乒乓乓啊。好，那感谢神，那继续反正应该不会掉到屋里，反正也就还平安这样。这个就是一个感受，心里觉得很吵，可是你要感受知道，第二种我就说你要知道这是一个感受，好，而不要觉得说无感跑吧，我就睡吧，你可以感受，可以有一个想法。第二天
在后院就看见两只果子狸，一只大的一只小的，这样子哇，他们也看我，我也看他们，我就骂他们，这就你不骂他们就停在那里干什么呢，就这样走啊走啊这样子，因为后面大概有些果树，他们是吃这些，他们是白鼻星嘛，其实是保育类动物，我不要教会这么多保育类动物。好，那可是这个就是一个感受，你很也不说惊吓，可是呢你有一个感受，弟兄姐妹是好的，你不会觉得好像无感哦，白鼻星哦，一只白熊哦，一只猫熊跑出来，不会，你会很兴奋，或者说你会很恐惧，对不对？我们要离开办公室的时候，我看到哇，地上好多羽毛，啊，我想不可能，应该不是天使的羽毛，是鸟吧，鸟，哦，这就是一个感受。就后来哇，怎么这么多鸟羽毛呢？牧师说，哦，那旁边的榕树里面也很多羽毛啊。我们就想，一定是被果子狸攻击了。他们吃鸟嘛，所以他们也吃杂食。可是啊，我们就觉得怎么这么坏，怎么这么坏的动物？弟兄姐妹，当你这样分享，这就是感受。你知道，你要抒发你的感受。我们走在路上，回家的路上，要去开车，突然从路边就跳出一只松鼠来。哦，我就吓一跳，我吓一跳，牧师就因着我而吓一跳，然后这样子，然后因为可能叫太大声，因为很兴奋，哇，有松鼠，在城市里面可以看到松鼠，而且它走了慢慢走过马路，就给你看这样子，哦，觉得好可爱，所以在旁边欣赏，怎么这么可爱的松鼠？你知道我们在城市，我们很难看到这种东西啊，不是这种动物啊，除非你去动物园，可是有时候也没有空去动物园啊。对呀，啊，其实牧师以前常常跟我说要带我去动物园，我记得那时候还说看猫熊，有没有？那个时候 好多年前，至少快20年前，那他跟我说带我去看猫熊，就猫熊都走了，哦，死了一只，有没有？我都还没有去，哈，啊，所以 OK， 好，那是另外一件事。可是有时候生活中你可以有感受啊，哦，看到哦，这好可爱哦，突然之间牧师在那边开车，我看牧师不知道跟谁讲话，说，哎。怎么样，爸爸不在啊，只有你啊，好像什么啊，哎，也没看到人呢，一回头看牧师在那里，就不知道跟谁讲话，没有人，可是牧师在那里说，你怎么只有你啊，爸爸呢，只有你，我就过去看，哦，原来是一只狗，哦，我看到那只狗，小白狗，我也很惊讶，因为我们认识他们家的主人啊，我说哇，怎么跟主人长得一模一样哦，这样子哦，哇，弟兄姐妹，这个就是感受。有时候我们会有快乐、悲伤、惊喜，啊，你不能过一个麻木不仁的生活，就觉得啊，一只狗、一个松鼠、一个什么，不，你吃到一个好吃的食物，哦，怎么这么好吃？啊，谢谢你的太太，谢谢你的妈妈，就是这样子。如果我们弟兄姐妹，如果我们失去感受情绪的能力，你这个人其实是不健康的。你知道，有的人都不会表达感情哦，好，快乐。悲伤或者痛苦，他们都没办法表现出来或说不出来，这是一种病态。连耶稣都有情绪的表现。那天耶稣啊，你看，当耶稣看见拉撒路死了，耶稣就做什么？耶稣就哭了，哭就是一个情绪的表现。耶稣就抒发。好，那另外呢，当那个在那天耶稣在会堂要看到有一个人右手枯干，耶稣要医治他。哦，有人说不行哦。安息日主日不可以医治哦，耶稣就圣经上马可福音说，耶稣就怒目看他们，哦，怒目，哦，这也是一个情绪表现，那个眼睛，哦，耶稣就好像眼睛瞪得大大，看看你们这些没有爱心的人，哦，这个就是一个情绪的表现，啊，好，当有人在圣殿里面做生意胡乱买卖的时候，耶稣就生气，就推倒他们，把这些生意东西，啊，就推翻，就骂他们，拿起鞭子，哦，这些，这个就是一个愤怒。耶稣发易怒，因为耶稣认为在圣殿应该分别为圣，不应该在圣殿里面好像做生意这样子。那因为最早他们的生意其实他们就有点骗人的钱，这些耶稣不喜欢这样子。当耶稣也提到说他常跟妓女跟税吏吃饭，就服侍他们。耶稣吃饭，我想耶稣是很快乐，大家一定很喜欢跟耶稣吃饭，耶稣很多的话题，很多的分享，哇，跟耶稣在一起很快乐，对不对？这个就是一个情绪的表现。耶稣看为城市而哭泣，为耶路撒冷而哭泣，这个就展现了耶稣的人性。所以弟兄姐妹，如果你没有办法，你无法诚实的表达你的感受，对你的身体、情感、精神就会带来负面的影响，真的。所以有的时候你知道为什么有的人一直压抑压抑在里面，对你不好，
你的心里就会因为这样子就会很烦躁。神给我们七情六欲，就是重点就是说，或者给我们喜怒哀乐，我们要适度的表达。当你失去一个亲人，你很痛苦，你不需要好像伪装自己，我没事，我很刚强。你可以表达，我失去了一个亲人，我所挚爱的亲人，我很痛苦，我很想念他，我很爱他。可是，所以我知道将来在天堂可以跟他再见面，可是我现在在地上，我就是很想念他，我很不习惯他不在我身边的日子。这个就是一个表达，你表达你的情绪，让你周围的人知道，甚至你自己也是这样子来走过这个悲伤的过程。当你感觉到你很疲累，你也可以表达，告诉自己，哦，我真的是太累了，也许我应该为我自己泡一个咖啡，哦，或者看一本好书，听一个好的音乐，这个都是好的，这个就是一个表达。科学证实，眼泪是上帝给我们的礼物。当你哭的时候，有的人情绪的表达就是他们哭，哦，哭泣会增进你脑内的这个内啡肽的一个分泌，所以呢，这个东西啊，会神的创造就是很帮助我们，这会让你感觉很舒服。所以有的人发现哭一哭，他觉得他好多了。好，至少我自己也是这样。哦，每次有时候压力好大，我发现我哭一哭，哎，我就发现哎，我就好多了。好，那这个就是神给我们的恩典。好，你不用觉得说好像说，哦，男子有泪不轻流，我就是不行，我不能让别人看见我的软弱。我们神造我们，说实在的，我们有很强刚强的一面，我们有的时候也很软弱，软弱也不是罪啊，对不对？耶稣在客西马尼园，我看他祷告也很软弱啊，他还跟父说，父啊，如果可行把这个杯撤去啊，那不要，当然他还是祷告，不要照我的意思来，愿主的神的旨意成就。可他真的痛苦到，哦，那个汗滴哦，就像血点一样啊。耶稣也是展现给我们看，好像说他的情绪，对不对？如果他没有情绪，反正定就定嘛，我是神子嘛，我在上面， 我知道我会复活啊，定一下反正就死了， 也不会怎样。耶稣他没有让我们看见他没有情绪的，不，耶稣因为在他完全的人性里面，他让我们看见这个是对的，这个是好的，而这个才是健康的。诚实表达你的感受，即使是一个负面的心情，我在说，当然你要正确的表达。我说的可以表达，不是说有的人乱表达。好，有的人他们有负面情绪，就在那边闹啊，好，在那边叫啊，或者在那边伤害别人。我说的不是这种，我说的是你要健康的表达，而不是说去伤害别人。哦，因为我负面情绪来，所以我就一定要打人，哦，我就一定要骂人。不是，那个你会伤害别人，你也会伤害你自己。我说的是你可以安静你的心，像刚刚说的，你要检视你的心，然后有时候你会真的会，神会光照你，让你知道，哦，我有这样的一个问题，然后你可以告诉神，对，主，我现在，哦，我的情况是什么，然后你就表达，你可以告诉神，甚至你有很好的牧者，好，你有很好的属灵朋友，好， 我觉得不用多，好，不用昭告世界，这样一两个，哎，有时候就表达，好，甚至我知道有的人他们很痛苦的时候，他们就用书写的方式，他们就会写下他们的心情各方面，这个都是非常好的一个方式，是神造我们，好，这会让你可以健康的走过每一个低谷，而且你会发现你的心不会常常觉得莫名其妙的空空的很烦，你会空，哦，就是觉得你抓不住一个东西，或者觉得你会觉得你很烦躁。当然另外一方面，你也要常常去想，就是你不要跟从这个世界的价值观，哦，就是有的时候我们要常常想到， 我自己觉得你的心可以更扎实，除了我刚刚所讲你要检视自己，然后你可以正确的表达你的一个你的情绪，你有反应，这个是好的。可是另外一方面再来思考，什么激励我们？弟兄姐妹，就是神的爱激励我们。我们的生命，当我们的生命一直被耶稣的爱，还有被弟兄姐妹肢体的这些爱，这些见证来激励的时候，我们就会打从心底的来跟随主，期待按照神的方式来生活。如果一个人，啊，真的弟兄姐妹，一个人他常常
看这个世界的这些新闻消息呀、啊，或者看这个世界的这些网络啊，那或者追剧啊，或者跟这个总是跟世界的朋友都和在一起，他慢慢的他就想过这种生活。这是为什么我们常鼓励弟兄姐妹基督徒要常常多读圣经，多听讲道，多听见证，因为这个就会激励我们，让我们知道我们要过这样的生活。那当然有时候你说、哦、那我们活出这样的生活只是被主的爱这样来激励，有没有风险？会啦，也不是说风险，也应该说有的人会觉得哦，那这样会不会这样的生活很无聊，那就是见仁见智啦。好，因为事实上说真的，就像 我自己很认同甘恩夫人说的，爱神的人到处看见神嘛。好， 你觉得过世界的生活就不会无聊吗？很多世界上的人都可以告诉你，每一天他都可以告诉你好无聊，真的，他每天都可以告诉你好无聊。可是有更多神的儿女，他可以告诉你在基督里面一点都不无聊，那个生命可以很扎实，而且我们可以过一个有意义的人生。 C.S. 路易斯他曾经这样说，他说爱很脆弱，可是如果你为其他的事情而活，将会肤浅无趣，最终导致灵魂的死亡。C.S. 路易斯他是很棒的一个文学家嘛，他就是这样告诉我们，他就是让我们知道你就是为主而活。那如果你为着这些其他的事情，至终你会觉得那还是很肤浅。其实很多在世界上有很多有名望的人，真的他们就太有名了，而且我觉得他们的事业真的很成功，真的很奇怪。你看像有一个以前叫有一个演员、啊、他在香港跳楼，叫张荣什么，张国荣嘛，不是跳楼了吗？哈，当好多年了哈。那后来也是自杀。还有川端什么康成，反正就这个那个叫川端康成。好，日本人就是名字长，好，就是这样。你看他就是好像就是吸瓦斯管就自杀。还有一个文学家也是，他很厉害哦，他就是切腹自杀。那个叫什么名字也忘了。三岛由纪夫，对，他为什么切腹？他觉得他在人生最成功的时候，他觉得那是他最棒的时刻，他觉得要给世人留下最棒的记忆，就这样自杀了。好多，还有那个海明威也是这样子，就是用枪管就是引弹去自杀。他们都是很成功的人啊。还有柯达相机，柯达那个老板也自杀。很多我说实在真的，有的人会觉得说，我常常听有人说、哦、只要我有钱我就好了，可是你看这些都是有钱有名的人、啊、他们来到他们也许他们觉得他们真的找到了，他们得到他们要的，可是最后他还是觉得很虚空。我自己觉得因为没有神，所以他们认为这些里面就是会空空的，所以活到一个地步他觉得他不知道为什么而活。可弟兄姐妹，你却不是这样。如果说你把你的心全心的放在主的身上，你要更多的选择那个有价值的，你的心才不会空空的。所以你一定要知道你的心要很踏实。那你还要问你自己一件事，就是你要知道你是谁。我们这个人，我们你知道，我们要知道我们是谁，这件事情很重要。当人他不知道他是谁的时候，他就找不到他自己，他不知道他为什么而活。也许有的人他可以列出他在地上所有的成就，他的荣誉，可是 我要说是世界的成功并没有错误、哦、有的人他们有成就有荣誉都很好，可是如果你只是追求这个，你知道有一天当你的成就你的荣誉被剥夺的时候，有的人立刻摔到谷底，他完全他真的一点都站不起来，因为他把他的成就是跟这个事业、啊、把他这个人啊，这个心啊，这个价值，这个人是跟这个事业这个成就绑在一起，所以当有一天这个没有了，他觉得他这个人也没有了，他不知道他自己活在地上的意义是什么。可是如果你知道你是神的儿女，即使有一天你的孩子没有了，你的成就没有了，你的梦想没有了，可是你仍然可以活得很踏实，因为你知道神他与我同在，神一直与我同在，我不会什么都没有。这是爱迪生也给我们很好的见证，对不对？那个爱迪生是一个很爱主的人啊。当他的实验室被火烧了，
哦，他没有觉得说哦，好像觉得我没有，他觉得他可以再次有一个重新新的开始。如果没有上帝在里面，就觉得我们没有办法，我们失去了一个东西，哦，我们就觉得我们天都快塌了。你要知道神，世界给你的肯定啊，世界也可以拿走，可是神要给你的身份跟价值，那个是永恒不变的。神渴望跟你建立一个关系，是超过这个世界上所能够给你的。所以在彼得前书第二章那边告诉我们，你的身份是什么？这里说你的身份是，你是被拣选的族类，是有君尊的祭司，是圣洁的国度，是属神的子民。而且神呼召我们是要来宣扬神的美德。当你知道我的价值，我在地上，我知道我是谁，你就不会那么容易被别人的意见，被世界的潮流，你就在那里左右。神他会成为你的根基，让你永不动摇。而且呢，当你用这样的方式来生活，你的人生，你的灵魂呢，就会茁壮，会成长。好，所以就觉得让我们这样子要明白我们自己是谁。那而且当你更深的跟神建立这样的一个关系，不再是为这个世界，不被这个世界所左右，你的心一定不会空空的，你不会常常有那么多的高低起伏，因为你的里面一直很踏实，是你知道我追求的，我的价值是神，是我跟神之间那个永恒不变的关系。好，那当你明白这样子来检视你的心，就是你的心就可以常常活在主的同在里面，而那个同在，我要说的是，它是有力量的，它是扎实的。他不会说好像当我们信主之后我们还觉得哦，好像还是东摇摆西摇摆，不知道要往哪里去，不会。因为圣经告诉我们，就是愚昧人在其中行走也不致失迷，也就是说有一条圣道，神带领我们走，即使我们笨笨的，有时候我们可能会偏向左边，可是神的杖神的竿就再把你带到正确的行路当中。所以求神这样来帮助我们，让我们每一天的生活可以这样来信靠我们的神。让我们来唱这一首诗歌《倚靠》，让我们要请牧师为我们做祝福祷告，让我们每天都可以这样更多的来倚靠我们的神。